欢迎收看陕新闻，速知华人华语天下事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陕新闻，我是主播李多慧。大家好，今个午安，天气局又一次送上惊喜。凤凰台风从热带低气压慢慢升级成中度台风，现在正以每小时28转32公里的速度，沿著北纬 13.8 度、东经 126.4 度的路线向西北西进。它的中心气压已低到930百帕，最大风速每秒48公尺，约每小时173公里。瞬间阵风更是达到每秒58公尺，约每小时209公里，相当于15级风，甚至可以说是17级风的狂风。7级风半径250公里，10级风半径80公里。根据气象署120小时预估，两个县市暴风圈侵袭几率已破 70%， 风雨威胁可说是进入高危区。明早2时，中心预计会在北纬 16.3 度，东经 120.3 度，距马尼拉北北西200公里，趋势会升为强台。这对菲律宾东方海面及巴士海峡的航运与作业船只来说是个提醒，保持高度警惕。台湾方面，台风最靠近的时间预计在下周四13日，受东北季风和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基隆北海岸、宜花、台北地区有局部大雨甚至豪雨的几率，台东和恒春半岛则是短暂阵雨。至于下周21日，它北部、东半部、恒春半岛及南部山区会出现大雨或局部豪雨。下周3、12日和中南部、花东地区同样可能有大雨。到周四13日，台风已弱化并远离，但北部、宜兰和恒春仍有短暂阵雨，其他地区则只可能有局部短暂阵雨。120小时内，澎湖、台南、嘉义、高雄嘉义市、云林、屏东等地的暴风侵袭率均超过 60%， 其中澎湖最高达 73%， 台南 70%， 嘉义 69%， 高雄 67%。全台12个县市的暴风侵袭率已突破 60%。关于台风甲翼，天然灾害停止上班及上课作业办法规定，若台风暴风半径在4小时内可能经过的地区，平均风力达7级以上或阵风可达10级以上，或未来24小时累积雨量预测山区200毫米，平地350毫米，就符合停班停课标准，但实际是否停班由各县市政府自行决定。总结来说，凤凰台风正朝台湾逼近，风雨威胁大，请各地民众留意气象报道，做好防汛准备，并遵守政府相关防台措施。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啦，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全球华语新闻不错过，欢迎您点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陕新闻让您闪速知道全球华人大事件。